大家好，我们今天去那个我一个朋友的高尔夫店，我们看一下他在那边在做什么呀。我听说他在那个教小孩当高尔夫员，特别有意思。他一会儿应该来接我，我特别特别着急想去看一下。How's it going? Yo, Andy. Everything cool? Awesome. Of course. I'm coming here to pick you up. 我必须要接你吧。我觉得、这个、对，但我觉得你的车还是有点大。对，太大了。太大了。就是。是不是你是不是可以用这个车？对，我可以坐我腿。对，我腿。非常好。那我们走吧。走。Go.到了，我们的高尔夫工厂。这个高尔夫工厂也是你的车库。对对 对, 对，我们每天放里面。行。这个车是德国什么车？德国制造。德国的 Army 用的，知道吗？我没见过，说实话我没见过。是是我当过兵，我没见过这车。Constantine here, no problem. Yeah. Can lift car. Can lift cars. I can lift it up. Can I lift it up? Don't need to. Try it. Yeah. Easy. Very heavy. I'll do it. Okay. Ooh, you yeah. see this strong man? Come on. Okay. Do it. Do it. Yeah. Easy, huh? All right. Cool. Sure. One on one.A little bit cool one. Yeah. 你打得怎么样？高尔夫打得怎么样？说实话，我觉得我非常棒。非常棒。我为什么不相信他？看起来。好吧，那我认真一点，我去换衣服。换衣服干嘛？认真嘛。我们再看。OK。行，好好好。OK， 开始吧。换衣服，换衣服。换不换衣服，我觉得没有用。我给他看一下，我怎么打。OK， 高森队。打这样的你太多长了。哦。要不要专业一点？行行。戴帽子，这个帽子肯定有用。还有啊。你们俩好像。用一个 T， 不是，用一个手套。啊、我给他一个老款的一号木，别告诉他。来，最好最棒的一号木。是吗？最棒的。OK。对。好 ，OK， 那我们开始，我们规则定好了，我让你200米，我们再 PK。200米。行。200码，我们就比如说我打300，你打101。你赢了啊 ！OK， 行 ，OK， 好好好，好，就这样，就这样，开始了。刚刚看高尔夫，就是没有肌肉，还 PK 一个带肌肉的一个人，带肌肉那个搞什么？从你的专业的角度，你怎么想的？高尔夫就是不是用力量的一个动作，一个运动，但是全部是技术，一点那个力量也不需要。我觉得我们看一下他怎么打。我们需要速度，但不一定最大的肌肉有帮助。对对 对, 对, 对吧。
306。啊，306。你的那个第一次出了个坑，怎么样打这个吗？你算几呢？不会。要不要学习高尔夫握杆？哎，怎么这样拿吗？啊，应该是这样，对对对，是吧？对对。哦 ，OK。然后，我觉得我达不到这个级，我慢一点，我先慢一点，慢一点。We can speed it up high speed during editing. Yeah, 10 speed. Alright. Shit, man. What did I hit, man? I hit something wrong. We can make one. Make one, then you get a mulligan. No problem.打这个比完，完了，耶，完了完了。OK， 那一比没打好，一比零。对，可以。Let's go， 这是什么？第二个球。压力很大了，现在必须要打。他现在有进步吗？我必须要打更对更好更远。对，因为我下雨就是130。PK 没法打，对，没法打，对，就行，但是我学了很多，学了很多。打算给我一个建议，我就张了30米，对吧？给我一个建议，加了是张了30米，非常好，进步很快，很有用。嗯，好的 ，OK， 那非常好，我们就结束了。你要不要教我几个动作？教你第一个动作。对，我也需要。行，没问题。就是，壮一点。可以。